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我想咳嗽。哦，那个天空当中啊，气流啊卷起来呀、卷起来那个很大的气流啊，那个气流是哪里来的呢？就是那个智能飞行物啊，从云上面啊，云的上面啊，从云上像一个洞似的从云上钻下来，钻下来就往地球方向低空走啊，往地面低空走啊，就智能飞行物大的。它那个智能飞行物往前走的时候啊，在它的周边呢，在智能飞行物的周边呢，卷出那个漩涡来呀、空气漩涡啊，空气就不均匀了嘛。空气不均匀了啊，空气不均匀了，卷出漩涡来。它一边在走啊，从云上面往下走的时候，它的周边就产出漩涡啊。空气不均匀了嘛，那个漩涡就是，漩涡是有压力的啊。周边不均匀的就是气啊，一会儿往外拉，一会儿往里送，一会儿往外拉，一会儿往里送，就是那个气流啊。而这个智能飞行下来去哪里呢？去那大雕像的地方啊，放到大雕像的地方。然后到了大雕像的地方呢，以后呢就放电，放电了以后呢，就是放那个有一个巨大无比的大雕像，比那个实际的还要大，空中嘛，因为人家看过去还有一个距离嘛，所以要特别巨大才人家看得清楚啊。所以一个特别巨大的一个大雕像。从那个智能飞行物放下来，当然这是电影了。放下来以后，地面上的人就看到了呀，看到了以后，是个人家就诱惑人家去到山顶上去找啊，是个。哦，你说一句话，哦，我知道了，智能飞行物在行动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智能飞行物在行动。智能飞行物在行动。智能飞行物在行动。以这样的驾驶的话，很快人家就找到大雕像了。以这样的驾驶的话，大家快就会找到。很快就会找到大雕像了。快找到大雕像。而且人家已经亲眼目睹了一个巨大的飞行物放下了大雕像。而且人家已经亲眼目睹一个巨大的飞行物放下了大雕像。这个巨大的飞行物一点不像飞机的模样。这个巨大的飞行物一点都不像飞机的模样。那一定是外星人，是外星人的。那一定是外星人的。从外星上飞过来的。外星上飞过来的。不是地球上的。不是地球上的。而且它是放下了大雕像。而且它是放下了大雕像。在后来在地面上，地球人也找到了。在地面上，地球人也找到了。附近也找到了一些陨石。附近也找到了一些陨石。检测下来是外宇宙的。检测下来是外宇宙的。这说明飞行物是外宇宙的，大雕像是外宇宙的。这说明飞行物是外宇宙的，大雕像是外宇宙的。那么这个大雕像的脸型呢，也同外宇宙有关。这个大雕像的脸型也同外宇宙有关。但是又很像地球上的人。但又很像地球上的人。是啊，所以呢，引起了人们的好奇。所以引起了人们的好奇。很快检测下来，材料是外宇宙的，但上面的人又像地球上的，那说明这个人同外宇宙有关。材料是外宇宙的，人又是地球上的，那么说明这个人跟外宇宙有关。后来很快就破解了这个谜，原来就是外星大师。后来很快就破解了这个谜，原来就是外星大师。因为外星人呢做了很充分的准备啊，所以这次找到外星大师啊，用这样的方法就很容易找到了。外星人做了很充分的准备，所以用这种方式，这一次很容易找到外星大师。按照这个架势，在月底之前呢，就应该找到了。这个架势在月底之前就能找到。你说现在我知道了啊。现在我知道。
现在我知道了啊，这个时间很紧了。现在我知道了，这个时间很紧。啊。现在听明白了啊。你接到这个信息以后啊，那个卷出来的玄物啊，故意卷出来的玄物啊，就消失掉了啊。这个咳嗽就专门开给你听的啊。啊，明白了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好，明白了。那你说我知道了，这个信息从我女儿身上离开了。那我知道了，这个信息从我女儿身上离开了。好暂时就我这边就这样啊。